觉得我们压力来自于我们希望帮他们挽回一程。我觉得还可以更好，但是我对他们有信心啊。你们表演，我觉得是一种享受。这个组合太棒了，棒到我想去领钱出来投资他们。每周六晚间8点 ，TVBS 42台《未来少女》。